也是火爆场面，屏东一名驾驶不满前方的机车挡住的道路，不但是沿路猛按喇叭，还上前拦车飙骂脏话，而骑士不甘示弱回呛，双方就在大马路上当场吵了起来。之后骑士对驾驶提告妨害自由，警方也提醒驾驶的逼车行为已经违规，最高可处36000元的罚款。黑色轿车沿路狂逼，下一秒猛踩油门拦截前方骑士。干嘛啦？拦到骑士后，只见驾驶不断高分贝喝令对方下车。你现在拦车哦？对。你现在拦车什么意思？但骑士也不甘示弱，大声回呛：为什么蹦骑？为什么蹦骑？你跟我说哪一条法规怎么蹦骑？双方你一言我一句，越说越激动，还扬言要警方来瞧。对。没关系，你现在拦车嘛，吼。你现在拦车，驾驶直接不忍了，不要骂脏话，火爆场面一发不可收拾，也让民众看傻眼。他是混合车道啊，他机车也可以行驶在那个混合车道上啊，所以轿车不能按喇叭逼车啊。车是不好的，这是在法律规定是不允许的，还是要以和为贵。事发在9号下午1点多，屏东医院急诊室前，黑色轿车驾驶行驶在混合车道，疑似不满前方机车挡道，他不仅猛按喇叭，还拦下骑士，随后双方直接在大马路上吵了起来。骑士事后已经派出所提告妨碍自由。据了解，驾驶恶意逼车，最高可处36000元罚款。行车纠纷还是理性沟通，以免伤了和气，还破坏交通秩序。记者苏淑伟，屏东报道。